大家好，今天我们开箱一款我们新款，我操，这款是我们耐候系列款，我知道，来我们打开看一下。哇，从这盒子设计而且是可以的，然后我们随便拿一只出来。哎，这个位置有个型号啊，一看我们就是五角的啊。好，这个位置还有个型号，哎，这轴线可以啊。我们先来测一下它这个磁性效果。这个磁性也可以啊，磁效可以啊。我们拧下螺丝看一下啊，这是我们的一个螺丝，这个拧一下。哎，拧螺丝也是挺顺畅的。可以了。然后看一下它轴分别什么差，首先第一个我们知道这是0.8的五角啊。好，这时候看到这是6个角，我们叫 T2，再为强调叫 T2。好，它这里是一个十字，看一下，哎，它是1.5十字啊。这个一个 Y 字形，很明显的这个三角，它叫0.6的一个 Y 字形的三角。啊，这是看一下。我们看这个中间还有一个方框形的，我们看一下，它是2.5的一个十字啊，也就我们这里叫大十字啊，它中间是一个凹陷下去的啊，一般用我们中板啊。我们看这一只是什么形状的？哎，怎么又是一个十字呢？我看它是标签是面积的，哎1.3，哎呦，我们一般来说经常遇到的是1.2、1.5啊，好2.5，1.3应该是首次出现吧？啊，这是1.3的，这是看过的，来6合一的一整套螺丝刀，非常漂亮。那我们2.5、T2、0.6、1.3、1.5啊、0.8啊，这是耐候系的啊，6合一的刀。